好，我是杨姐。昨天去往东兴的路上找个充电站，我们4台自驾游3轮小房车，在这个充电站这儿，昨天晚上没有走，在这里充电了。昨天晚上的风啊非常大，我们4辆3轮自驾游小房车并排一溜停在充电站这里充电。昨天晚上的风啊不知道有多少级，这风非常的大。晚上在车里头睡觉，就像睡在摇篮里一样，晃晃悠悠的，左右摇摆。今天早上起来风还是这么的大，吹的在外边都睁不开眼睛，只能在车里烧点热水，泡点方便面吃了。昨天晚上双喜游中国和80岁退伍老兵游中国老两口的车，还有平安健康游中国的车，他们的电已经充满了。我今天早上呢把电充上了，因为这充电桩没有那么多的插头，所以我今天早上充上的电。看这样啊，今天这风这么大，今天又不能出发了。76岁的老姐姐也出来拍个视频，82岁的老哥哥在车里头吃饭呢。双喜他们去海边赶海去了。啊，他俩去赶海去了。不知道啊。今天这么大的风也不能走了，这风太大了。风小了才能走。昨天晚上躺在车里头睡觉，风刮的忽悠忽悠的，左右摇摆，像睡在摇篮里一样。白天在路上开车非常危险，这么大的风，就在这里先停一停吧，看看这车。现在这车随着风还会摆动呢，等着风小了再继续启程，开往东兴。东兴是中越的边境。4台3轮自驾游小房车就停在这里充电，正停在一个超市的门口。刮风不能做饭，超市里什么都有，可以到超市里买东西吃。门口还有川哥海鲜饭店，不过没有开门啊，昨天来了就没看见他开门。今天大风，天也冷，昨晚上好像还下点小雨。戴个帽子，手里拿着手机在外边拍个小视频，有点动手了。昨天穿着短袖，热得满身是汗，今天穿着皮袄，冻得瑟瑟发抖。这里的天气冬夏一夜之间。现在开往白浪滩，路边的小树随风摇摆，向我们招手，欢迎我们的到来。今天风大，本打算在充电桩不走了，看了一下地图，离白浪滩就几公里。吃完饭又开始出发，到白浪滩去看看。现在到了白浪滩了，车都停在了路边上。到了白浪滩，又遇见一个车友，多了一台车，前面没有字儿，不知道是谁的车，上面没有字儿，下边有个牌子光荣之家，也没看着人，不知道这个3轮房车车友是谁。现在这里5辆自驾游3轮小房车全部停在白浪滩这里。今天这个3轮小房车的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咱们下一个视频见，拜拜。